海边哥，嗨，赶快继续准备啊！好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可以入场吗？可以，赶快进去，请坐。没关系，我打给我朋友就好。好。你不就是那个启章的朋友叶广吗？我是。你怎么？Benny，他我们朋友啊，等等开演直接让他进去就好。好。阿正，你要准备了。好，先进去哦，等等见。交给你了。好。那你就先那边稍坐一下，待会儿带你进去。好，谢谢。让心跟着自己逆风飞行，看最美的风景。I'm okay on the phone， 但它没有听懂，想要逃走。I'll be alright at home， 只有钢琴陪我，没人想懂。当我成为星星，漂泊在银河里，只为闪烁着你，守护在你前行，默默陪你回家的心情。想你 at the night， love me， don't be afraid， you can take it away in my pocket，no matter what they say，cause I like it， 让心跟着自己逆风飞行，看最美的风景。慢慢靠近 ，and the sky keep 你拉近，雨和你的距离随着风流浪，声音还在回荡。慢慢靠近 ，and nothing can be me 决定，我和你的续集就只为你唱，不断重复，快放。走在这次8点钟的操场，还说不知